Did you finish your drink already? Oh, 哎呀，我的杯子掉到下面去了，妈妈，帮我捡一下。It might break. 帮我捡一下。Now it'll only be a minute. Mommy just has to make sure that the cake is perfect. 哦，她说她要妈妈要确认一下这个蛋糕是否烤的特别漂亮，因为今天好像是我生日。Happy birthday, my. 那音乐会太大，音效会太大声或太小声吗 ？There and there. Perfect. Perfect. Oh, look at you. You're so adorable in your tiny-footed pajamas. 妈妈，你长得好恐怖哦！妈妈，你蛋糕会不会烤太大？只有我们两个人吃哎。Happy birthday, sweetie. Wow, 2 years today. Oops.I think I know a little someone who's ready for some cake. 我不要吃蛋糕，我要喝奶。Chugga chugga choo choo. 不要，我不要吃，我不要吃，我不要吃，我不要，我不要，我不要吃。Here it comes through the tunnel. Choo choo. 哦，你这招已经骗小孩了，这招骗小孩不用，没有对我没用。I'll be right back. 妈妈，你要去哪里？好像有人叫妈妈哎、欸。What are you doing? 妈妈，你不要走啊！你一走，我就觉得整个世界都变得不一样。No， 有点小声哦。啊，我调整一下。现在没办法动。Hey you. Look what I found！ 哦，妈妈，你出去，然后马上就拿了一个这么大礼物给我，你会不会太……那你刚刚出去外面干嘛？Oh my! How much cake did you have？ 嗯，那有一下往上看的视角，真的是对女生来讲说真的是大忌。妈妈。妈妈，你要带我去哪里？妈妈，你没有发现后面的地方都暗暗的吗？妈妈，你没有发现衣柜自己打开了吗？可怕！妈妈，妈妈随妈妈走到的地方，随处都变暗了。嗯、Here we are. Now let's see what's inside. Maybe it's a new toy. 希望是一个新玩具，玩具还不够多吗？哦，是什么？是狗狗。Mommy will be right back.妈妈要去接电话，你为什么不能先把礼物拿出来给小孩子，然后再去接电话？嗯，好了，我们可以自己操作了。他说按住滑鼠的左键，然后可以拿东西，大球球。你要叫一个两岁的孩子去做什么？两岁的孩子什么都还不会耶，可能才刚脱离喝奶的部分，然后你就要叫他去冒险，这样是对的吗？这根本就虐待儿童啊！两岁的孩子耶，你就要叫他从这边跳下来，有没有搞错？而且礼物放那么上面，叫我怎么拿嘛？里面的东西怎么不见了？狗狗呢？狗狗在哪？咦，有车子耶，玩一下车车好了。这真的
哎、欸，去看一下箱子。哎、欸，箱子，是熊熊。Hey, you found me. 是会说话的熊熊。My name is Teddy. Nice to meet you. 啊，说他名字叫 Teddy。Hey, what's your name? 他说我叫什么名字？我叫什么名字不重要，重要的是。Not much of a talker yet, eh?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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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 Let's play a game. 他说 Let's play a game. 他说我们来玩个游戏吧。你推我干嘛？ I know. I'll hide the pink elephant while you're not looking. 他说叫我们找那个，他要把粉红色的大象藏起来，然后叫我们遮住自己眼睛。Turn around and cover your eyes. 他说叫我们转过头，然后盖上眼睛。那他是说你按下 ESC 可以就是 cover your eyes， 就是盖遮住你的眼睛。哦，哎，他这个还蛮酷的耶，就是你按 ESC 的时候，他跳出选单的方式还蛮特别的。我可以拿下我的手手了吗 ？There, you can look now. 他说你可以找大象了啊！你刚刚不就从大象那边走过来吗？大象就在这里啊！你藏的方式很烂呢。You found it. 屁股都露出来，最好是没人找得到了。然后呢，找到粉红色小象呢，现在要干嘛 ？Wow, is that a music box? Does it work? 哦，那是一个音乐盒吗？它可以用吗？可以，我帮你按。想听音乐是不是？哎，我帮你放。That's a nice melody. 可是音乐盒没有在转呢，他怎么会知道那是一个很好的旋律呢？嗯？现在呢？跟着熊熊走就对了。What's this? 5 thirsty animals upon a dry, dry hill. 哦，他在讲故事，这边我就不翻了，因为我看不懂。We could use a drink. They sang and started to drill. Unless we reach water with our newly dug well.I think we'll have to bid each other fare thee well. 哎，我在叠东西耶。哦。哎，你看我的书都不合起来，你真的太过分了。Does it run? How do you start it? 他叫我们要把那个火车按出来。Round and round and round. 哦，火车把障碍物推开了，这个火车好强哦。Hey, pick me up and carry me on your back. I want to show you something. 他说叫我带上他，他给我看个东西。We need some place very dark. 他说我们需要有一个地方非常的暗。How about your closet? 说你的衣橱呢？这熊熊一来，然后就叫我们去。躲在黑黑的衣橱里面，这根本就是有鬼嘛，有鬼啊！这熊熊一直带我们去一些，就是看起来很黑的地方。你看这那么黑的地方，还叫我们进去，根本就是。It has to be darker. Shut the doors completely. 叫我们关门，根本就是带小婴儿去送死嘛。This will do nicely. 而且一关上衣橱之后，整个变好暗哦。There are no monsters in here. 他说：“我希望这边没有任何的怪物在这里。”那你干嘛要带小孩子进来啊 ？If you ever feel scared in a dark place like this, you can hug me tightly. 那干嘛要带小孩子进来 ？F to hug Teddy. 哦。Teddy 会发光哎 ，Teddy 根本就是万用手电筒啊！好可怕哦！
好暗哦，趴着走好了。好可怕，好可怕、哦、啊！为什么要叫我们进去黑黑地方 ？I don't think we must be careful. I don't like this. 他说我们要非常的小心。那你干嘛带孩子进来这里？哎，好多大衣哦。好好可怕哦，好好好暗哦，好可怕哦，怎么这么暗啊？这也太多衣服了吧，妈妈买这么多衣服干嘛啊？啊，什么东西什么东西什么声音？ I think something's coming. 他说我觉得有些东西正在靠近。Did you hear that? 听到那些有门呢、欸。Oh, 是妈妈啦。What are you doing in the closet? Oh, are you playing with your new friend? 我的朋友一直带我去暗暗的地方，然后跟我说，我觉得这应该不会有怪物，然后又跟我讲说有东西靠近。这真的是我的朋友吗？ You've got to stop hiding from mommy. 妈妈，妈妈，你送的熊好奇怪哦。Mommy would be very sad if you didn't.妈妈，你送的熊，你送的熊带我去奇怪的地方，还有叫我关在衣橱里面。You can wake up early tomorrow and play with your friend all day. 他在叫我们睡觉哎，可是外面现在不是还有太阳吗？为什么要叫我们睡觉 ？Every little boy and girl are sleeping now, all over the world, and they're waiting just for you. We shouldn't keep them.Good night, hon. 妈妈，妈妈，你没，妈妈，你没看到外面还有太阳吗？这个时间就叫我睡觉，我半夜会起来耶。我就是不想要半夜起来。妈妈一直，妈妈在下午的时候就叫我们睡觉。那就是太阳还没有下山那个时候，就当你四五点睡觉的时候，你通常都是半夜一两点的时候就会起来。那这个妈妈是不是别有居心呢？就是叫我们半夜一定要起来吗？吓我一跳，隔壁邻居突然大声的关窗户，害我吓了一跳。我想说，怎么会有这么生动的声音？对，这是恐怖游戏，这是以婴儿为主为视角为主角的恐怖游戏。那你要一个两岁的婴儿，什么事都不能做，然后就只能躲藏，然后要去找妈妈跟找熊，根本就是非常不合理的恐怖游戏啊！而且我就只是想要回我的被窝去睡觉，这样不行，我就想睡觉嘛。为什么我一定要找妈妈？我不能自己一个人生活吗？嗯？好烦哦，外面还下雨，最讨厌这种。对啊，我之前玩过死亡版啊，那前面的开头好像跟上次死亡版差不多。但是我不知道会不会改什么东西啦，因为毕竟上次只是试玩版，所以我现在有点害怕。他说按 E 和 Q 可以看，哦，真讨厌，真讨厌这样看。我不能就一觉到天明吗？为什么我一定要去找熊熊呢？讨厌哦！我要把我的头离电脑屏幕远一点，因为我有点害怕。然后到这目前为止，就是拔掉插头嘛，然后打开，然后让水流出来。Thank you.
熊熊，你没事吧？ Something's not right. We need to find you. 他说我们需要找到你的妈妈。啊，我不想要找妈妈哎，我想要躲在柜子里面就好了。我想要躲到柜子里面就好了，好可怕！我不喜欢这个游戏，我不喜欢小孩子什么事都不能做的游戏。我希望小孩子可以拿熊熊出来反抗，因为熊熊会发光，那没有用啊！至少拿熊熊出来攻击敌人嘛！啊，好烦啊！我不想出去！啊，救命啊！哎呦，这个影子太恐怖了吧！为什么我一定要找妈妈呢？为什么？妈妈都不管我死活了。To be very quiet, you don't know what might be listening. 他说我们需要非常的安静，因为你不知道什么东西会听到。David。